房间跑路吗？好，想要看吗？想要看吗？我要那个一个鸡腿便当。练山的，我是玲玲，我是玲玲，我是林大虎。我们今天要去杠子聊炮台。子聊炮台哦。子聊炮台。不能学啊。我说杠子聊炮台。不能看那个。三个钟头就可以到了。好，可以。先拜咯。不然陆姐姐屁股啊。它又好烫哦。对，是。妈妈也手变小了。对，手好小。我想那个太空漫步，那可以转步数。太空漫步喽。没有水了，都干了。要知道怎么玩的。妹妹换姐姐了啦。快点换姐姐了！哎，要不啊？是真的，我是玲玲，我是玲。哎，已经弄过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去杠子寮泡台。一日竿中杠子寮，是不是？龙岗步道。490哦，他接龙岗步道啊。就是这样。我们现在是目的地，我们要这样子走，这样子走，这样子走，杠子寮嘞，然后再这样往北边过来。杠子寮428公尺呢。姐姐穿的我忘记了。你上次那个上很久了。马上遭遇。蜜蜂吗？真的是很奇怪，但有翅膀，然后又有一根，还有很像天鸟，那是在哪里？在那里。哦，天鸟啊，天鸟。它飞起来像有翅膀，橘色的翅膀哎。以前你们养过的啊？哪只呢？记得吗？去看啊。不一样，小心！哎，这里有香菇哎。地上好多香菇嘞。我看一下是不是。跟我学校的香菇一模一样。有毒吗？爸爸走最前面啊，看姐姐第二个。哦，这个楼梯真不稳。对呀、啊。人家摔了，慢慢走。赶紧走这个来。啊，我喜欢这里。这边是左侧的地方。之前上过杠子要炮台。你有去过吗？有吧？没有，地里没有这件事。你是失忆症啊？哎呦，软软的，我讨厌这个感觉。软软的，对，这个软软的。不敢走前面嘞，对不对？哇，那是一个顶上坡。我知道哪些是摇晃石，都是因为你走前面的。啊？又是一个顶上坡。我喜欢上坡，我喜欢上坡，可是我想要装你背后图形的时候。好。没有三，很可爱，很可爱。灵异照片。这可要小心一点哦。上坡起步可以吧？可以。又是一个险上坡，妈妈。啊，这太陡了。不是说上新坡路吗？啊？打善意的那个女人，可是妈妈没有60岁以上啊，这太陡了。下来，直接溜滑梯。啊，你先，小心小心，让爸爸先走。我知道，所以我说爸爸，你先。
是。哎，爸爸掉下来，我想再拍一次。好，踩好，踩稳，踩稳。安蛋啦。啊？干蛋啦。安蛋，姐姐，我不知道杀人的吗？啊，下坡了，下坡了！啊，下坡，我要这样子，开车下去。我们去走回头，然后去开车去楼梯的图，捏一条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妹妹要休息哈。不会断的，而且好舒服。我们现在走100公尺了，对不对？冰冰的，也是凉的。对。还是100公尺，所以我们大概走了300公尺。啊？快点！等一下，妈妈。我有妹妹。哦，还贴心用绳子呢，怕你走不上去哈、哦。回来说走不上去。哎，为什么他往下？妈妈，他往下，等下又要往上呢。对啊。说不定本来地形这边就是这样子的。你要回来，你们会走到哭哦。哎，他是。下去到溪谷哎、欸，妈妈。哇哇哇哇哇！来，停，爸爸，停，停，爸爸。好。直接拿个纸板就冲下来，比较快。这个如果下雨天就不能来这里。对，还好这不是那个石，不是那种会滑的那种阶梯，它这是碎石头。可以学那个啊，孝睡鸟。巫婆，巫婆，请播 C 段。对。在那里。我说声，听声音。哦，上坡，大上坡。大上坡 ，OK 的。小哥，我都可以了，加油喽！你不能输给比自己身体小的人哦，会像一只猪一样觉得很丢脸哦。他说，输给你自己身体小的人，不会觉得很丢脸吗？真的，哎，你真是可怜。我们要走200公尺了吧？200。哦，看到那个椅子了。阳光了。嗯，挡住我。对呀、啊，挡住妹妹的山。嗯、哦，好了吗？这一集叫《杠子聊炮台之妹妹背后领》。你一定要这么恐怖吗？来，妹妹，刚才是背后领，来，三，等一下，先躲起来。三，Action。但那个不是人啊，下，我从头到尾没有看镜头哎、欸。嗯。哇，请上坡。What？ 哦，他上坡就好走，马上就等下怎么下来啊？对啊。他上坡就好走。要叫那种救援直升机了。连续上坡300公尺，不然这怎么到荡子寮炮台？是300公尺，哎、欸，要到了，要到了，对，感觉上面快到平地了吧？已经快到最上面了，很要接到那条马路了。我闻到一个香味。走啦！我们会不会走到终点，看到我们走到那个走到峡谷山？
会啊。然后等一下我们就连连被玲珑射线。我没骗你们，我们要去，感觉要去爬玉山了，有没有很累的感觉了？看到平地了，啊啊，被骗，被骗。有没有很累的小虎？有没有？你在传什么？不要抓我，不要抓我！你不是很行吗？啊？好，继续。等一下，妹妹。好。不要靠在我身上。盖那个。那边是衣柜。盖那椅子，你就不休息。嗯。妈妈说要休息一下。没有椅子啊。哎，妈妈。上面就是马路啦。好，我们到上面好不好？还是要在这里休息？到上面再说。对。上面就是马路。啊，蜘蛛精！我还以为是蜘蛛精呢。虫子啊！啊啊！你还没有看到吗？现在在左边啊。有没有看到？那个毒蛇上面呢、啊？啊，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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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喝水休息。好。山里，这个山里面有蛇和有毒昆虫哎。竹林最容易有蛇。这里也是竹林。我们刚才一路上都是竹林啊，我们穿竹林过来的。哈？我死了。好，是谁说要出来轻松爬的山？不是我，你不是我，你不是我。谁？不是我。你会觉得这走得很轻松吗？会。你在还想休息的时候，还想抓我的手，对不对？是谁？撒娇。撒娇嘞。那你不是说有个任务，有个任务要撒娇吗？最好是青椒。青椒。我说撒娇。你们是编好多蝴蝶啊？哪里上来的？是哪边买的？那里。好恐怖！等一下捡到，捡到哇，谁的相机啊？捡到宝嘞！两千多。爸爸捡到宝嘞！爸爸捡到宝了。我捡到一台尼康 D780。来，走。好，快点，快点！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拍什么拍？走，给我拿，给我拿。